重大的人事调整，一人由侯升为王，一人由王降为侯。这一升一降标志着刘邦用人策略的一次重大转型。那么这个重大转型是什么呢？刘邦究竟想把新建立的汉朝带向哪里？敬请关注系列节目《大风歌》第20集，一升一降。汉5年，刘邦在山东定陶称帝后，着手做的第一件大事就是追杀项羽旧部。这种全国性的白色恐怖让项羽旧部感到了巨大的压力。这种无形的压力最终引发了一位异姓诸侯王的叛乱。这场叛乱虽然很快就被镇压下去了，但是这场叛乱对汉朝的政治格局产生了不可估量的影响。因为由此拉开了刘邦用人策略根本性改变的一个序幕。那么这场叛乱的来龙去脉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刘邦的用人策略又发生了怎样的改变呢？河南大学王立群教授做客百家讲坛，为您讲述系列节目《大风歌》第20集，一升一降。汉5年，就刘邦登基称帝以后的这一年，出了一件事儿。当时7个异姓诸侯王中间的第一个诸侯王燕王臧荼叛乱。臧荼叛乱以后，派兵攻占了代地，代在今天陕西的北部，所以刘邦就亲自带兵出征，去征臧荼，很快就把臧荼的叛乱给平定了。说到这个臧荼的叛乱给平定，这里就有2个问题需要讲。第一，臧荼是个什么人？第二，他为什么要叛乱？臧荼是个什么人呢？燕王臧荼，臧这个字啊，就是我们说那个宝藏的藏，把那个草字头去掉，读臧。臧荼这个人，他原来是燕王韩广手下的一个战将。当赵国被围的时候，就巨鹿之战之前，赵国非常危险，各路诸侯都去救援赵国。这个时候呢，燕王韩广就派臧荼带军去救赵国。当然这一救赵，臧荼就认识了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后来的西楚霸王项羽。项羽也是奉楚怀王之命去救赵，结果打了巨鹿之战，杀了王离，降了张邯，消灭了秦军主力。所有参战的这些诸侯共同推举项羽做诸侯上将军，就是这么一个事儿。当然在这个事儿中间，臧荼很幸运，他这次出兵，他并不是主攻，主攻手是人家项羽在打，他只是参与，开始不敢打，是项羽打赢了，看见大势已定了，然后诸侯们一拥而上，这样打的。所以臧荼又因为这一次出兵，跟着项羽，然后消灭了秦军主力，再跟着项羽进入函谷关。等到项羽分封18诸侯王，项羽觉得跟着他的这个臧荼是有功之臣，封他为燕王。那么臧荼原来的主人韩广，那个燕王怎么办呢？把他调到辽东做辽东王。所以臧荼就这么很意外的跟对人呐，跟着项羽得了一个王。当然他做了王以后，来到就今天的北京，他当时叫姬。韩广不走，因为要把韩广迁到辽东去，腾出位子来给臧荼，所以韩广咽不下这口气啊。
韩广原来是王，臧荼是他手下的部将，现在臧荼反过来要坐自己的位置，自己还得迁走，所以韩广不干。韩广不干，臧荼就干脆来了个绝的，派兵把韩广给灭了，把韩广杀了。杀了韩广以后，臧荼把辽东和燕这2块地全部合并起来，自己做燕王。这样臧荼就成了实际上控制燕国燕王了。那么后来当楚汉战争期间怎么办呢？楚汉战争期间，韩信灭了魏国，灭了代国，灭了赵国。灭赵以后的韩信采纳了赵国名将李左车的意见，把那个重兵摆在通往燕国的大道上，不去打，然后写了一封信给燕王。燕王臧荼一看信，觉得打不过韩信，就投降了，汉，算是归汉了。所以在项羽被灭以后，刘邦还承认臧荼还是燕王。所以臧荼这个燕王原来是项羽封的，后来他投降了韩信，刘邦又封他为燕王，所以后来他这个燕王就和韩信啊、彭越啊、秦布啊这些人联手，共同推举刘邦做了皇帝。他又是拥立刘邦当皇帝的7个诸侯王之一，所以臧荼就是这么一个人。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他为什么要谋反呢？你好好的燕王你当了不就挺好的吗？为什么要谋反呢？司马迁没写，《史记》中间没有介绍燕王臧荼为什么谋反。所以这个史书啊，它总是有缺憾，就是我们最想知道的，你说你谋反总有个原因吧？好好的燕王不当你谋反，谋反以后将刘邦过去3下5除2给你打败了，然后把臧荼给杀了。你本来燕王你当得好好的，最后是谋反被杀，为什么谋反？司马迁不写。那说老实话，我们今天只能怎么说呢？或者叫分析，或者叫猜测。猜的有道理叫分析，猜的没什么道理叫瞎猜瞎猜。那么我们只能谈谈我的看法啊。我认为臧荼谋反主要是害怕了。他怕什么？因为和他一块儿做齐王的那个田横，刘邦是把他招过去，因为臧荼给那个田横，他们是平起平坐的。田横被招进去，人家不到洛阳，人家就自杀了，底下500壮士也自杀了。再看看项羽手下的人，他是项羽封的，项羽手下的人，季布被追杀，丁公被杀，钟离昧被杀。所以臧荼一看，原来只要不是刘邦阵营的人，没有一个有好果子吃的，是自杀的自杀，被杀的被杀。所以臧荼怕了。臧荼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也不等着你来杀我，干脆我反了吧。灭了臧荼的叛乱以后，刘邦就下令给所有的诸侯大臣说，大家商量商量，选一个有功的人当燕王。但是据《史记》的记载，大臣们心里都清楚，刘邦想封卢绾做燕王，大臣们心里都明白，但是刘邦又不说，叫大臣们选。你想想，这些大臣们选谁啊？选卢绾。大家都选卢绾，都知道刘邦想让卢绾做燕王，
那卢绾给刘邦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我们讲过张良和刘邦的关系，讲过萧何给刘邦的关系。萧何刘邦关系讲的时候说，萧何给刘邦有3个老乡、老同事、老战友。那卢绾呢？卢绾给刘邦有6层关系。第一，街坊，他俩不但是老乡，不但是这个沛县丰邑人，而且他2个史书记载叫同里，里外的里，里就是街道啊，他俩住同一条街，这叫什么？街坊。第二，世交，就卢绾的父亲给刘邦的父亲是好朋友，世交。第三，同日出生，他俩奇怪，一个刘家一个卢家，这2个人同一天出生，这是第3层。第4，同学，年龄一大，他俩一块儿上学。第5，好同学，上学以后他俩关系特别好。第6，患难之交，因为刘邦不是个省油的灯啊，他没当亭长之前多次犯法，每一次犯法他都要逃难，谁跟着他一块儿呢？就这个卢绾，一直跟着刘邦，所以他俩按我们今天说法叫同过学、下过乡、扛过枪，铁哥们儿，是这么好的一个关系。所以刘邦一起兵，卢绾就跟着他。而且卢绾有一个特殊条件，因为他俩的关系这么特殊，卢绾可以自由地出入刘邦的卧室。给刘邦最亲密的萧何、曹参，只能有事儿的时候到刘邦的房间去。那个卢绾是有事没事掀开门帘的进，推门就进。所以刘邦早就想让卢绾做王了，没机会，刚好这燕王闹事儿，给燕王一灭，这机会不来了吗？但是大家不要忘了，刘邦人家的话可说了很巧妙啊，请各位推举一个功劳最大的人。你看他的话说了什么？按功劳大小来推选，我可没让你们按照关系的远近亲疏来推选，按功劳大小，所以大臣们都是功劳大。我把《史记》《汉书》翻了个遍，看看卢绾到底什么功，就查到卢绾干的一件事儿。项羽自杀了，有一个诸侯王，就临江王，共敖的儿子，因为共敖原来是楚怀王的柱国，他因为有功被封为临江王。这个共敖死了以后的儿子接了班。项羽自杀以后，这个人死活不投降刘邦，因为他爹是项羽封的，他是继承了他爹的王位，不投降。然后刘邦就派这个卢绾带着军队把这个共敖的这个王城给包围起来，围了几个月，投降了，没打，投降了。投降以后押到京城杀了。这就是我在历史史书中间查到的卢绾立的最大的一件功，其他没见。这就是西汉初年的一件大事，卢绾封王。那么这件事儿非常不得了，大家不要小看这个事儿。我们这一集为什么把这个是卢绾封王这件事单独抽出来说呢？因为这意味着一个重大的变化。刘邦开始封王的时候，他有一个标准，就是功劳，叫因功而封。而卢绾不是因为功劳，卢绾是因为跟刘邦的关系特别铁特别近，是亲。
这叫因亲而封。卢绾封王意味着刘邦的诸侯王的封王政策由因公而封到因亲而封，这是一个重大转变。如果是因公而封，那叫共天下；要因亲而封，那叫家天下。你想想，如果是因亲而封，这卢绾他俩是从小一块长大的，叫发小，关系很铁。你别忘了，还有比发小更亲的，那是谁啊？是刘邦的儿，刘邦的侄儿，是吧？那些人比发小还要亲。那是不是说卢绾就开了个头，以后再封了就不是那些有功的大臣了，谁和他亲他封谁？那么这一个天下岂不是正在向那个专制独裁的家天下过渡吗？所以卢绾封王绝不是个小事儿。卢绾封王是在汉5年的年底，到汉6年的年初，刘邦突然间得到一个消息，有人给他上了一封奏章，说韩信谋反。写上书这个人是谁？司马迁没写。有什么证据？没有写。从哪儿得到了韩信要谋反的消息？没有写。一问三不知，就是来了这封莫名其妙的一封上告信。这封上告信说楚王韩信谋反，这里边所有的东西都是虚的，唯独刘邦处理这个事儿是实的。刘邦立即召开御前会议，认真讨论他这个事儿。首先询问他身边的一些大将怎么办。这些大将们说的话非常怪，2句话：急发兵，坑庶子耳。什么意思呢？赶快发兵，把这小子给灭了。就这么2句话。其实这些将军们最该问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韩信谋反有什么证据？没有任何人问证据。大家的表态非常明显，立即发兵灭了这个家伙，叫急发兵，坑庶子耳，称韩信为庶子，就是家伙，灭了这个家伙。这2句话很奇怪，这2句话充满了对韩信的仇恨。所以从这2句话中间，我们可以看出来，至少有2种可能。第一，就是高祖刘邦身边的将领，这些将军们都非常恨韩信。第2种可能是高祖刘邦身边的将军们都知道刘邦非常记恨韩信，否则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？急发兵，坑庶子耳。所以从这个话，无论是哪一种可能，无论是他们恨，或者他们知道刘邦恨，他们按照刘邦的意思来说，都是表达了人性最丑恶、最阴暗的一面。当然，将军们说完，刘邦一点高兴劲儿没有。史记的记载是高帝默然，不吭了。转过头来，他问陈平，他问这个人也很有意思。刘邦身边最重要的谋士，一个张良，一个陈平。张良是个智多星，陈平是个阴谋家。陈平一生出的计都是损招，最损的那招。他问陈平，陈平不回答，陈平反过来问，
说将军们什么意见呢？刘邦就把将军们的意见急发兵坑树子耳告诉陈平。陈平现在有底儿了，知道将军们的意见了。然后陈平一口气问了刘邦4个问题。写信，有人写信告韩信谋反这件事儿，有没有其他人知道？这是第一问。第二问，有人写信告韩信谋反，韩信知道不知道？这是第二问。第三问，你考虑一下，你手下的军队比得过人家韩信的军队？比不过。第四问，你再想想，你手下这些将军，哪一个打仗能打得过韩信？陈平一口气问了刘邦4个问题。刘邦对这4个问题都给了否定性的回答。第一，人家告状这个事儿没人知道；第二，韩信也不知道；第三，我的军队不如韩信；第四，我手下的将领没有一个赶得上韩信。陈平问的4问，刘邦来了4个否定性的答案。这都说完呢，这里边大家特别注意，说你手下的军队比得过韩信的军队比不过，这个话很有意思。我们前面多次讲过，韩信灭赵以后，刘邦直接从他手里边把20万精兵带走了。韩信在灭了项羽之后，刘邦立即把他30万骑兵的精兵给夺走了，20万赵军夺了，30万齐军夺了，最后让他到楚地去了。到楚地去顶多是1年，就不到1年的时间，韩信就把楚地的军队训练成精兵了，连刘邦都觉得他的中央军斗不过人家韩信的地方军，说明韩信善于训练军队。所以陈平说，你不能派兵去打，你去打将不如人家，兵不如人家，你到那一打肯定要打败啊。他说古代当天子的都有一个习惯，每一年到各地去视察，你不妨也打这个视察的旗号，视察南方，然后呢在陈郡召集天下的诸侯来这会合。等韩信来了，那还不好办吗？韩信既然来拜见你了，只要派一个武士就能把韩信绑起来，楚国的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刘邦一听好计策，所以刘邦马上发了诏书，他要到南方去视察，到云梦泽视察，所有的诸侯，天下的诸侯王都到陈郡去会合。陈郡就今天的河南淮阳这一带，当然楚王韩信也要去。这个消息一发布，韩信的心里就打鼓了，心里一直不踏实。不去说明你有鬼，去他害怕，韩信也害怕。我们前面讲过，张图谋反什么原因呢？怕。现在这个连100万之中攻必取战必胜的韩信也怕。下面我们还要讲到其他诸侯王的谋反，所有诸侯王的谋反无一例外都是一个字儿，怕，都怕刘邦啊，都害怕。所以韩信也怕。韩信怕什么呢？2次夺他的兵权，《史记》没有记载韩信的反应，但是我相信韩信心里边一定会有想法。所以韩信呢，我拿不定主意，是去呀，是不去呀，是反呢，是不反呢，不知道怎么办。这个时候有人给他建议说，这样，钟离昧不是在你这儿了吗？我们上集讲过钟离昧被逼杀吗？钟离昧在这，钟离昧不是被刘邦通缉了吗？
你杀了钟离昧，带着钟离昧的人头去见刘邦，刘邦一定高兴。刘邦一高兴，你不就什么顾虑都没有了吗？所以这样，韩信才去见钟离昧，说明意图。然后钟离昧非常坦率地告诉韩信，说你要是因为拿着我的人头想去讨好刘邦，那你的结果是我今天死，你明天死，一定是这个下场。韩信坚持要杀钟离昧，钟离昧临死之前骂了韩信4个字：公非长者，就你不是一个厚道的人。说完，钟离昧自杀了。韩信觉得这是万全之策，拿着钟离昧的人头跑到陈去见刘邦。一见刘邦，刘邦把脸一沉，武士们一出来，到那儿把韩信按着绑起来了，绑起来把韩信扔到车上。韩信到这个时候后悔了，然后刘邦就在陈地大会诸侯，又在陈地抓了韩信，群龙无首了。楚国的问题非常好解决，刘邦就把楚地的问题完全解决，带着韩信回到了都城洛阳。到了洛阳以后，刘邦就下令把韩信的楚王的王给削了，降为侯，改成淮阴侯。韩信是淮阴人呐，淮阴侯。然后不准他走，住在京城。3节就是张良、萧何、韩信，3节的1节已经给斩了，那2节怎么不坑啊？大家想想，这里边大有文章。我们先说张良。张良是刘邦最信任的人，刘邦一提到张良都是子房，子房就称他为字儿，对他非常尊敬，可以说是言听计从。但是这一次刘邦没有向张良问计，向陈平问计，但是刘邦又是发诏书，又是出游，大会天下诸侯，张良能不参加吗？史书没有记载张良是去了是没有去，我相信张良去了，但张良没有吭。张良为什么不说话？只有2种可能。第一，张良看到了刘邦要诛杀异姓诸侯王的决心，看得清清楚楚，所以他觉得说了没用，不说了。第二，张良看到了杀了这些先将，将来再杀，把这些异姓诸侯王杀了以后，刘邦的江山才能稳定。第2种可能性我觉得不大，因为这时候刘邦还没有开杀戒，韩信降为侯以后6年以后才被杀，所以这个时候谈杀还早。但是刘邦开始动手下手来解决异姓诸侯王的问题，张良看得非常清。所以张良这个时候的态度，张良很多情况下是人家问他，他说话，不问不说；还有很多情况下是你不问，张良就要说。但是这一次，张良始终一言不发。有关张良亦无记载，张良什么劝呐、阻止啊、解释啊，一句话都没有。张良所有的表现写出来了中国的一句成语，张良所有这些表现就写出了一句成语，叫明哲保身。还有一个人该说话的，萧何。萧何该说话，
萧何为刘邦建的4大功劳，其中有一个功劳就是举荐韩信呐。韩信的军事才能最早发现的是萧何发现的，举荐人也是萧何。萧何又是作为相国有很大的权力，虽然这个行动刘邦没有找他商量，萧何什么都知道。萧何干嘛不吭呢？一句话都不说，因为萧何就比较清楚了啊。张良的事我们只能猜，萧何的事就比较清楚了。萧何明白，第一，萧何对刘邦猜忌功臣，既有理性的认识，又有感性的体会。萧何体会得很深。这萧何经了2件事，我们没在这儿没讲，将来我们会讲。这猜忌功臣，连萧何都被猜忌了。韩信又是萧何举荐的，现在刘邦要收拾韩信，萧何这时候最担心的也是一句成语，叫殃及池鱼。萧何最害怕的是殃及池鱼，只要不殃及池鱼，他也宁愿站在一个干地方，不想站到水边上。一封莫须有的密信，就让汉初3杰之一的韩信从天上重重地落到了地下。难道刘邦不知道这封告韩信谋反的信证据不足吗？刘邦借机贬韩信为淮阴侯，究竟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呢？张良撒手，萧何不吭，陈平出了个损招，韩信被抓，降职。但是这里边我觉得张良、萧何都好理解，这刘邦也弯转的太快了吧？这时间不到1年，顶多说1年之前，刘邦在洛阳南宫宴请百官的时候，还得意洋洋地说：“运筹帷幄之中，决胜千里之外，吾不如子房，是吧？治国家，抚百姓，保障供给，不断粮道，吾不如萧何。连100万之阵，攻必取，战必胜，吾不如韩信。此3者皆为人杰，都为我所用，之所以我战胜项羽。”这个话说了不到1年，就把3杰之一的给人家抓过来了，然后由王降为侯。你自己说的话，那个时候对韩信那么一个赞扬，现在突然之间这么一个转弯，怎么解释啊？你怎么解释这个话来？当然刘邦不用解释了，他想抓谁抓谁。倒是后人替他做了个解释，非常恰当。下面我介绍有一个清人叫袁宝衡，他写过一首诗，很有名的一首诗，叫《过韩侯岭》题壁，是题在一个石壁上的一首诗。这个诗是一首七绝，因为我们没有时间讲这个七律，就比较长了，七古就更长了，我们讲七绝。这个七绝是这样来写的：高帝眼中之两雄，淮阴国事欲重同。项王已死，将军在，能否无贤到考中？你看这2句，高眼中之两雄，淮阴国事欲重同。说汉高祖刘邦的眼里边就2个英雄，淮阴国事欲重同，一个是淮阴侯国士无双的韩信，再一个是一个眼珠里边有2个黑铜人的重瞳子项羽。项王已死，将军在，能否无贤到考中？项王已经死了，将军是谁呢？这韩信。这刘邦眼里就2个英雄，
这一个英雄已经死了，你还活着，你能够无嫌，就不受别人的猜疑。到考中，考试的考，考这个字，许慎的《说文解字》的解释就是考老也，老考也。什么意思呢？考就是老，你能够不受猜疑的活到老吗？元宝衡这个诗写得很有意思，就把我们刚才那个问题回答了。实际上，刘邦的外患是项羽，刘邦的内患是韩信，所以他收拾韩信是早晚的事儿。这才叫高帝眼中只两雄，淮阴国事欲重图。项王一死，将军在，能否无嫌到考中？事实证明，他不可能不受猜疑的。所以韩信的被抓和降职是必然的，卢绾的由侯升王也是必然的，因为刘邦已经改变路，由殷公到殷亲，这个变化也是必然的。那么对于刘邦来说，光封一个卢绾也不行啊。卢绾当然是你的发小，是你的好朋友，你封了，但是还有一大批功臣啊，你还有一大批儿子侄子啊，这些人怎么办呢？请看下集分封之争。谢谢大家。刘邦称帝后开始大封功臣，曹参和夏侯婴分别被列为侯。那么这就带来一个问题：曹参有什么功劳？刘邦为什么会如此看重曹参？而身为车夫的夏侯婴为什么也被封为了侯？刘邦的分封有什么标准？敬请关注系列节目《大风歌》第21集《分封之争》。